我们今天呢，刚进到简报之后，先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 Webduino 的部分哈。那各位手上现在有拿到的，不过没有关系，等一下呢，我们可以先玩假的，好，我们可以先玩假的哈。那么 Webduino 部分，可能有些同学也有几位老面孔，他玩过很多的啊，有些新的，好，但是都没有关系，因为其实我们 Webduino 还有另外一个，就是叫做 Arduino 的这个部分哈，跟它是没有关系，但是呢。常常两个是被相提并论的。那 Arduino 呢，我们创客基地这边其实也有开很多课程，所以如果你有兴趣可以来了解一下。那我们 Webduino 的部分呢，它主要它就是什么，就是走网页的，也就是说呢，它今天各位都不用安装任何软体，我们就透过网页去控制它。那怎么控制它？透过 WiFi，所以也不用特别的接线，那你只要用它就是能够上网就 OK 了，这是它的优点，跟 Arduino 不一样。 Arduino 基本上你就是必须要连接到电脑上。好，那语言的方式当然也有所不同。目前 Webduino 这一家公司，它是在高雄，好，这个台湾的公司，他们呢有这四款，好，你现在看到这四款这个所谓的开发版，各位手上拿到的就是最小的这一块，叫做 Smart， 有没有？差不多跟50块硬币一样大，小小的。所以像我在这个我在岭东视传服务嘛，哈，那所以我们那个视传系的同学，像这种东西，它就可以藏在它的比如说包装设计里面啊，好，这样的话它就可以做一些互动的装置。所以其实 Webduino 一个好处就是入门相对很容易，好，相对。跟 Arduino 比起来，跟其他的这些开发者比起来，可能你要懂得这种所谓的电子相关的背景的知识，相对可以再少一点。好，那如果你懂的话，可以发挥更好，但是不懂也没关系，一样可以玩。这个是一个蛮重要的。而且呢，再来还有一个就是，它本身就是因为就是透过网络嘛，所以说它在控制的时候，你可以一对一的控制，这个当然没有问题。可是你也可以多对一，也就是多个人控制同一个也可以。那么这些装置也可以怎么样，彼此互相沟通。所以我们的物联网本身，它因为透过网络，所以就这样彼此沟通的时候，就相对来讲会变得比较简单。那么各位呢，在编辑这些就是程式的过程，原则上我们都是用积木的，就跟现在这个国小同学教 Scratch 一样。那种积木式的，当然呢，如果你以后比较厉害一点，我们就可以怎么样，可以用写程式的，所以它也可以，但是它写的程式就叫做网页。所以说，你如果想要客制化自己的东西，比如说可能在学校里面我们做专题啦，那你需要说我就不要让你看到它的这个界面，你可以自己客制化出来之后，就不会让人家看到它那个积木的一个程式在里面。好，所以这个也是它一个。很棒的地方。那我们先稍微看一下，就是 Webduino 可以做什么样的一个应用。好，所以我们简报的第几页？简报的第六页那里，我有做一个连结。你打开之后呢，就可以看到我有做蛮多的。那以我们今天来讲，主要都是控制这个灯泡的 LED 为主。好，所以我们可以从这边看一下，这个是它官方的。Webduino 官方的一个影片，好，网页上控制开关灯，对不对？这个 OK。好，我把它放大一点，好。用声控的也可以，对。追踪有没有？你可以追踪人脸，也可以追踪颜色。那这种还不算是 AI 的，那它其实也可以跟真正的 AI 坐在一起，知道这是谁。好，像这个就追踪颜色了。所以你这个呢，你的手机啦，我们的 Webcam 都可以做得到。好，有没有家里有些那个走过去就会亮的那一种，对不对？红外线的，还有超音波的，根据距离去控制的。反正这些你看到的这些电子元件，其实都跟 Arduino 的一样。好，都跟它一样的，所以我们只有开发版是不一样的，其他的这些元件都差不多。那像我们的路灯啊，是不是自动侦测亮度嘛？
亮度大亮度少，好，那时钟当然也是 OK。 接着哎，进大门进电梯有没有刷卡刷磁扣，对不对？也可以用啊，那行动装置也可以哦。那我们行动装置上呢，它只要扫了 QR Code 就有网页的界面，你也不用安装 APP。 那么你手机它有陀螺仪，你要左右旋转前后翻转这些都可以，都是一种什么感测，它就可以跟它整合在一起。那么呢，网络上或者它官方也有推出所谓的外挂程式，哎，也有人写的我可以直接跟 LINE 做沟通的，它官方也有推出一个。那这样的话呢，你在使用上是不是又更跨出一大步了，对不对？以往如果说你想要做这件事情是还蛮困难的，那它也可以跟我们后面这个 Google 试算表做结合，但是呢你不用写程式，因为都已经直接就借接好了，你只是负责拉积木而已。好，哎，网页爬虫，甚至你也可以用 Python 来跟它做结合，有没有？最近大家很流行 Python 嘛，好，这样写的程式的，好，所以这个呢，您看过之后，你就发现说，哎，其实它应用真的蛮多的。好，那后面这个呢，就是我们的那个，就是 LED 点矩阵的，这个、我就先不看哈。那我们刚刚提到，它可以一对多的控制，以这个来讲就是哈。好。有没有这样就一起控制？对不对？所以这就一台一个人对多台去做控制。OK， 好，那么呢，我们再往下稍微看一下，像这个都还好了哈。那这个的话呢，是它真正跟就是那个建筑系的。大家好，这是利用 Webduino 所做出来的智慧。他们会做这样子的，可能是模型屋，对不对哈？小型的。那这个我们在礼拜四就跟各位稍微介绍一下，这个就是用所谓的 MQTT， 好，就是用那一种通讯协定，哎，我们就可以去完成。因为它有网页的，有手机的，我就可以一起同步。以这个例子来说，绿灯就是打开，红灯就是关起来。此外，透过 WiFi 电磁卡，我们可以一次打开所有的电器，或是出门的时候。对，其实现在有些豪宅会有这个，只要刷一下磁卡，都是类似像这样的，这概念基本上是一样的。在网页的资料库里，也会记录是哪张卡，在哪个时间做了哪些事情。透过 Webduino， 我们只要做一个网页，就可以很简单的建立起智慧房屋系统，让你的房屋更加智慧，让你的生活更加便利。好，那再来我们往下看一下，往下看一下，这个呢就是它跟这个网页做结合的。这个呢应该大家要认识。对，透过这个更换它的图片，对不对？想不想两手一起来？好，了解那个意思了。就是说，虽然它不是官方上的东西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你是透过利用侦测它超音波之间哈的那个距离，我去改变那个图片。好，这样也可以。那么另外呢，您看到下面这边呢、啊，其实像这个就是我去。寒暑假我开儿童班的时候，我们就会玩这种宾果游戏。大家都玩过宾果游戏嘛，对不对？哎，我就用这个纸跟他们玩。那Web Duino还有一个好处就是，虽然今天各位基础课跟进阶课你是没有办法设备带回去，只有工作坊才有办法，但是呢，你可以玩假的。所以这上面有没有虚拟的？你可以玩假的。所以就是说，你今天上课之后，其实大多数的东西回家也可以自己先玩，就算你没有买，一样可以先玩。哎，这个是 Webduino 也是蛮特殊的哈、哦。好 ，OK。那么我们再往下走，往下走，这里这个就真的把它做一些植栽的那些部分哈、哦。好，然后呢，在我的部落格上，其实我有介绍，我有做一些，好、哦、像今天这里有一个。这里有一个，这是上次二月份工作坊做的，
就是像这样，那、我们就可以手机上你就可以去控制它，好，所以像这种工作坊的就可以带回家。我今天是带来交作业的，上次没有交，所以好。OK， 所以这个是让大家先了解一下说，其实我们这个 Webduino 你看是不是可以玩很多，对不对？好，你透过这个方式，你应该就会发现，哎，其实跟我们生活里面等于说它是可以由物联网去控制的一个，你要把它当玩具，我们当然也可以，好，但是你要真正应用也是 OK 的。好，这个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方式。好。